吓我一跳呀你！你干嘛穿成这样？不是你说我干嘛呀？你穿成这样，你今天相亲呀？你穿成这样，放在人堆都看不见你。这丘比特怎么拿箭射你啊？你觉得这项链不错？还丘比特之箭呢？你也不看看你介绍的这个人约的是什么地方？吃小龙虾哪有穿晚礼服来的？这小龙虾怎么了啊？小龙虾最有诚意了。什么诚意啊？连起码的时间观念都没有。第一次相亲就迟到，我看你介绍的这个三号选手也不靠谱。嗨，咱甭管他嘛，咱点咱的，多点点。嗯，我一定要多点点。老板，哎，我们家特色小龙虾各来一份，外加两杯扎啤。哎，好嘞，稍等。谢谢。特姐，一会儿还相亲呢，啊，喝脸红脖子粗，好看吗？嗯，吃小龙虾。不喝点啤酒，那像话吗？哎，那是我的呀！哎，你能不能矜持一点？嗯，加个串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。就是喝死你！你管我！干杯！真能喝呀！行。嗯。早知道不跟你喝。哼。浪费酒。哎，我不吃，快吃，给你加了。吃不吃豆子？不吃不吃不吃，我要吃小龙虾。哇，嗯，太好吃了。过来，能不能注意点卫生呀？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，谢谢。小蔡，你还挺细心的嘛。那可不。哎，你说这不知不觉九点了。哎，你说你介绍的这是什么人啊？你还说你要手撕渣男呢，人家连机会都没给你。你失望了？我有什么好失望的呀？相亲这么多次，就属这次最轻松最自在了，吃得痛快，聊得痛快，喝得也痛快，他不来就对了。那如果他来了呢？来了。他在哪儿啊？你说他是不是因为咱俩点了太多的东西，他怕来买单啊？你告诉他别害怕，这单姐姐买了。我没害怕呀。我说三号选手呢，又没说你。你在这插什么话？我就是三号选手。哈哈 哈, 哈，开什么国际玩笑？我没开玩笑。不要在，你要是再闹的话，我就要生气了。这是你刚才自己说的呀，三次相亲就属这一次最开心、最轻松、最自在。可恋爱不就是这样的吗？就是让你自己最舒服。你说你跟我在一起，不用刻意打扮自己，你最轻松、最自在的样子，就是我最喜欢你的样子。你喝多了吧？你要是再胡说八道，咱俩连朋友都没得做。你知道我没喝多呀，一鸣啊，你扪心自问，你最需要什么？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你不敢承认我们彼此是最合适的，你是不是还想着李明彻呀？你们俩根本不适合，不会在一起的。放手，王小在，你够了啊！什么合不合适啊？什么相亲啊？这都是你的套路吧？你是不是看见我没人要，特别可怜啊？我告诉你。就算没有李明彻，我还是叶明朗；就算天底下没有任何人要我，我也用不着你对我施舍感情，记住了吗？我跟你相亲不是想施舍你感情，也不是可怜你，是因为我让你明白你真正需要什么。我第一次给你介绍那个直男，认为女人天生就低男人一等，这种人条件再好也不能要呀。你甘心当他一辈子生孩子机器和保姆吗？再说第二个，那个无聊的闹钟精，人是社会性动物。天生需要交流和沟通，你天天对着一个木头桩子，就是每天吃山珍海味也不会开心呀。所以，男人无趣比无才更可怕。
但我不一样，我就是无聊和无趣的反义词。对对对，你说的都对，所以这么长时间以来，你假装替我安排相亲，替我出主意，就是看我一次次出丑，来满足自己的虚荣心是吧？你拿我当傻子要耍，你觉得你满意了吗？我不满意，一鸣郎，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爱你，你明白吗？你神经病啊！你让我把话说完啊！师傅开车。啊！不是，你让我说完话呀！哟，你男朋友体力不错啊。你说谁是我男朋友啊？如果再乱说话的话，小心我投诉你。看超人了，你回头看看我能不能追上呀？谁说这两条腿把我给撕了？好，那你就追啊！我看你这个体格，你能坚持多久？我这体格怎么了？之前。游泳的时候，你又不是没看见过，要不然你下车，我让你仔细看一看。自恋狂不要脸！就算不要脸，我要把我真心话说出来。我是认真的。我之前鼓励你跟李明彻表白，是真心的。我帮你出谋划策，帮你化妆打扮，那也是真心的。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份真挚的感情，包含了你这么多年的付出和坚守。虽然是单恋，也应该拥有一份体面的告别。之后那两个人，我承认是因为我想衬托出我的光辉形象，但也是为了你好呀。你一时不知道你自己需要什么，但起码让你知道你不需要什么。师傅开车。你想好了啊？这过了一个村儿，就再也没有我这么高的树了。开车，师傅。我是认真的。我之前鼓励你跟李明彻表白。是真心的，我帮你出谋划策，帮你化妆打扮也是真心的，因为我觉得那是一份真挚的感情，包含了你这么多年的付出和坚守。虽然是单恋，也应该拥有一份体面的告别。一鸣郎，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爱你，你明白吗？宝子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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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
叮叮叮叮。你别闹了。怎么了？马小赞，才拒绝你一次你就放弃了，我真瞧不起你。谁放弃了呀？明明是你回头过来找我的。你说什么？我明明是看你跑得太累了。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别装了，我根本就没使劲踢你。没有，刚才追你的时候抽筋一直没好。啊？真的假的？啊？你没事吧？啊！放我下来，我害怕。跑不跑了？啊？我不跑了。发誓不跑了。我发誓，我不跑了。真乖，哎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我愿意。什么啊？是，我一直都不知道被人喜欢是什么感觉。那是因为你一直没遇到我。你对我是真的吗？假的，谁费这么大劲儿呀？怪沉的呀，追了这么老远，是不是？你从什么时候喜欢上我的？爱情这东西，时间对了，人对了，说来就来。可是我真的觉得，我好像在做梦一样。啊，你刚刚在小龙虾跟我说什么来着？你再说一遍。小龙虾说什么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说什么？我爱你。大点声！我爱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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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爱你。